这台从几百公里连夜开过来的宝马7系，车主是做建材生意的王总，说车子停一晚就他半截，昨天直接彻底抛动不了，急着赶去和客户签100万订单，先打电话找保险公司理赔，结果被拒了，又咨询当地前店后厂，对方一口咬定只换不修，换2条减震报价近4万，还得等5天调货，订单洽谈就差这临门一脚，王总哪能等得起？还好他之前刷到过我们的维修视频，知道咱们价格只要换新的1/10，而且当天就能交车，连夜就把车开到广州。下面看我们是如何帮车主维修回去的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个小心心收藏起来，以防以后不时之需。如果你也对这样的维修方式感兴趣，就在评论区留下666吧。